非礼勿听，你这小儿小我雅兴。这小仙被贬下界，法力失了大半，别无所求，就想好好活着。
你不会吃了我吧？小生来此山中寻宝，不想遇见了妖怪，幸得英雄搭救，待宝物到手，定与英雄同享。
喝喝喝，小老弟今日弄点什么？小老弟切记，一分醉酒，十分醉得。天上宫阙，回不去喽。一醉解千愁。九九九，能成事亦能败事。